好，今天这个影片呢，要来跟大家分享的是情人节妆容。我希望这个影片还来得及跟大家分享，虽然我知道晚了一点，可是应该有人跟我一样，就是喜欢之后，就是等人潮过了之后再约会吧。因为我觉得情人节的时候，不管是餐厅啊、电影院啊什么的，人都非常多，所以我自己是喜欢提前或是延后，我自己是都 OK， 反正就是有约会就好啦。所以呢，我就还是想跟大家分享一下七夕情人节的妆容。那今天这个妆呢，是以粉红色调为主。那我今天使用的眼妆的部分呢，有很多都是开价的产品，然后之前都没有出现在我的影片过，就是用一些新的产品跟大家分享。所以有兴趣的人呢，就可以继续看下去咯。今天我用的这个是 Ultra Fit Base， 我选的这个颜色呢是蓝色的。它其实擦起来会有一点点蓝色、紫色，就是那种紫色调的感觉啦。因为我的皮肤比较蜡黄，所以一定要擦这种颜色去稍微的校正一下肤色。那我要上一点点，这个是 Smashbox 的 Photo Finish Primer Water， 它是妆前水。那粉底今天要用这两个一起混合使用，因为我最近呢，因为出国就是去英国之后，就是又开始长痘痘什么，因为出国真的很懒得保养皮肤，每天回去饭店就是睡觉，很累。好，所以呢，因为最近又有东西很多痘痘要遮，所以我要用我最近很喜欢的这个妙巴黎的果然新聚光粉底液，这个我用的是52号，然后这个是贝卡的，这个我之前好像有跟大家提过，它是我唯一用过真的可以让你不需要用遮瑕膏的一款粉底液，它非常遮。然后这个颜色是 nude， 我把这两个混合使用。这一罐呢，它的用量真的只需要一点点，因为它真的很遮，如果用太多的话会有点粉感，所以我大概挤这样子一点点就好了。然后接下来这一个呢，它的因为我的买的是52号，它颜色比较浅一点，大概这样子。两滴就够了。那上粉底呢，就是集中在脸中央的位置。然后之前也有人问过我说，为什么一定要上在中央，为什么旁边不用上？因为其实我们可以挑颜色稍微浅一点点的粉底，只上在脸中央的话，就会觉得脸这边比较立体，然后你旁边颜色比较深的话，就是有自然修容的效果。如果你不喜欢修容效果太明显的人，你就可以省略修容的步骤了，因为你前面就是比较亮，旁边的颜色比较深，这样你就不需要修容了。然后再加上，因为你如果这边也有上粉的话，会容易看得出来有色差，所以这也是一个我觉得大家可以参考看看。那今天我要用的刷具是 Morphe 的，你看它是新的，我还没用过。这一支是 Morphe 的 M439。那我最喜欢用的 Laura Mercier 他们的小圆罐，我的色号是3号，这个已经快要被我用完了，大家看得出来吗？那我觉得这个最好用的地方就是它不会卡粉，因为眼周的皮肤其实比较细，就是也比较干，就会容易卡粉。做黑眼圈的方法呢，之前我也有跟大家说过，很简单，就是先从泪沟的地方下一笔下去，因为泪沟的颜色最深，然后我们是从下往上晕，就是用扁平的刷具轻轻的把它晕开。那定妆的话呢，我用的是 Laura Mercier， 这个是他们专门用来眼部定妆的蜜粉。那这个呢，我之前好像有推荐过给大家，这个我觉得是它粉质很细很细，是我用过最细的蜜粉。那我今天用这个蜜粉呢，使用的刷具是 Morphe 的 G2。这个蜜粉呢，它好用的地方是它真的可以拿来专门用眼下，因为眼下容易卡粉，所以这个是真的不会卡粉，而且它不会干，所以我推荐给干肌的人。如果你用蜜粉都会干的话，你可以试试看这个眼部专用的蜜粉，它用全脸就完全不会干，它用在眼下也完全不会卡粉。接下来呢，全脸的定妆用的是 IPSA 的蜜粉，这个蜜粉我已经快要用完了。那很多人都在问我说，它到底是刷具还是海绵？它是刷具，它的刷具是放在前面的，所以它是刷具。那我今天就直接用它里面的刷具好了。
那今天我要用一个我还没有用过的眼影打底膏，这个是 Smashbox 的 24 Hour for the Finish Shadow Primer。 这个的质地感觉很滑，有一点点像那种隐形毛孔的那种质地的感觉，它感觉比较厚，但是滑滑的，上起来比较没有那么干。那我的习惯呢，就是我都会等眼影打底膏干一点再开始上眼影，所以我先来画眉毛。今天我用的是植村秀的武士刀眉笔，这支眉笔已经红好几年了，然后它也从好几年前500块左右涨到现在，已经可能接近1000块吧，我忘记多少钱。上完一层眉毛之后呢，接下来我拿出这个是露华浓的眉粉，那我直接用里面的刷具，我用比较斜口的那一头刷具沾这两个颜色混合，然后再叠在我们的眉毛上面。我用完眉笔之后呢，再用眉粉呢，其实是有一点点像我们上完粉底液之后要用粉状的定妆的意思，这样子你的眉毛会比较持久，比较不容易掉。那今天要用的这个是 Maybelline 的 Color Tattoo， 这个的色号是小妞，就是它是一个粉色的颜色。这一罐其实我还没有用过，但是这一罐在国外卖的非常好，就是它是一个霜状的眼影。那这个粉色呢，我今天直接上满我整个眼皮当做我的底色。所以有的时候我觉得上我自己的眼皮颜色也是比我的脸还要深，然后我觉得大家不用急着去把它颜色盖掉，因为你其实眼皮上粉盖的越多，就是你的眼影越会有粉感，就是厚厚的感觉，这样就比较不好看。所以像这种就是有颜色的霜状眼影，我觉得就很适合如果你真的很在意你眼皮颜色比较深的人使用，就是你可以把你的眼皮颜色盖掉，然后又可以顺便当做底色。其实如果新手很喜欢淡妆的人呢，我觉得就可以先从这个开始尝试，它霜状的非常好控制，然后像这样子你可以就直接开始画眼线睫毛膏就可以出门了，所以这是适合懒人或新手。那我今天还要再加一点点不太一样的东西上去，这个是 NYX 他们新的单色眼影，这一颗的色号是 PS07， 是一个粉色的颜色。这个新的眼影非常好看，它非常非常显色。那我今天用的是 Sigma 的 E25， 直接沾取，直接上在我们眼皮中间的位置。再来呢，我拿出扁平的刷具，这个是莎莎的眼影刷，然后我用的是 ELF 的单色眼影，这一颗的色号是 Chocolate。 我们用扁平的刷具呢，直接从尾巴，就是眼睛的尾巴，先画一条线出来，就是有一点点假的眼线的感觉，像这个样子，然后再慢慢的往前刷，所以是眼尾的颜色最重，然后我们再慢慢的往上晕一点出来。往上晕的时候呢，我们可以到眼皮，就是眼窝折线的地方，稍微的画一条线，就是不用再另外沾眼影，只是顺着那个往上晕的时候呢，在眼窝会凹陷的地方呢，稍微的画出一条线。这样子整体的立体度就会比这样子单色看起来好很多。然后我们呢，再利用扁平的刷具呢，稍微在眼影的地方尾巴拉出一条线，让我们的眼影有那种尖尖的结尾的感觉。可是不用再另外沾那个眼影了，因为我不想要黑色的眼影颜色太重。它其实是咖啡色啦，但是就是比较深的颜色，尽量不要涂太多层，看起来眼影就不会脏脏的感觉，像这样子。然后那个粉色非常的亮。下眼影的部分呢，我一样用扁平的刷具，用刚刚这一颗 NYX 的眼影，我们来刷下眼影的部分，就直接上满整个下眼影到卧蚕的地方。接下来呢，我用这个是 Laura Mercier 他们的眼影笔，这个色号是 Rose Gold， 我们上在眼头的地方，
就是眼头这个三角的地方，就是有开眼头的效果，看起来会觉得整个眼睛比较亮。这个眼妆呢，其实已经可以直接上眼线完成了。但是今天呢，我还是想要再用一点不一样的东西。这个是 MAC 他们之前限量的眼影粉，然后现在可能已经买不到了。但是我觉得 MAC 的眼影粉都蛮好用的，它是一罐的眼影粉。如果还不知道他们有出这种产品的人，我觉得你们可以去看看。然后台湾有，台湾在西门町那一间会比较多这种国外有的产品，台湾没有进的，西门町那一间旗舰店都会有。然后它是整个金色的亮粉。那使用那个亮粉呢，我今天用的是Sigma 的 E58 对，好。然后呢，这个其实它是给霜状眼影用的，但是我就把它拿来用我的亮粉，因为它是扁平状的，像这样子。那我先用喷雾，这个是 ELF 的定妆喷雾，直接喷在刷具上。那因为刚刚我们的这个刷具有沾湿的关系，所以我们的粉会比较好附着，然后直接上在眼睛中央的位置，就直接把它压上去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就开始画眼线。那我今天用的这支眼线笔呢，是一个台湾的开价品牌，但我不太会念这个品牌名字，所以我会把产品资讯放在下面给大家。那这个是一个防水的眼线笔，它很黑，然后又不会晕。我直接从内眼线，就是我们先画内眼线。画完眼线之后呢，我们可以拿出干净的眼线胶刷，稍微把我们刚刚凸出来的线条呢刷匀。因为有时候线条画出来就是不平，看起来觉得彩妆整个眼妆的精致度就没有这么高。眼尾的部分呢，我今天用的是1028的眼线液，这是他们的人鱼眼线。那这个是之前就是有人推荐给我，因为它很黑很黑，所以我昨天前几天已经有用过了，它真的非常黑。我们拿来勾眼尾。那眼尾的方法呢，就是我先画出一条线，这条线就是我要的眼线的位置，然后我再把这个三角区域填满。好呢，接下来就上睫毛膏。那今天上睫毛膏的步骤我就先省略。这个是 Maybelline 新的大眼睫毛膏，我觉得它的效果非常好，那今天就先略过，之后再跟大家分享这一款睫毛膏。接下来呢，我今天要用 Hourglass 的 Luminous Light 这一颗呢，很多人都在问我，它其实就是蜜粉的功能，它其实刚上上去的时候你根本就看不太出来它有珠光，但是它整脸上完之后就会有那种韩系妆的感觉，它可以上成整脸，就是会有整个比较，你会觉得你的妆比较透亮一点，它整体的光泽感看起来会像这样子，就是你会觉得你的脸会变成整个那种，是算哑光吗还是什么，就是有光泽但是不是很亮的那种，所以我觉得蛮适合混合肌的人使用，就是如果你喜欢这种光泽肌不喜欢雾面的话。接下来呢，我用的是 Stila 的修容饼。那这个修容饼呢，是我最近想要赶快把它用完的一块。然后这是Sigma 的 F05， 是我用的修容刷。那我修容的方法就是画圆圈圈，因为这一支刷具比较小，然后技巧就是你要让你的修容感觉影子是从下面上来的，所以不要这样子刷，因为这样刷会觉得好像一块淤青的感觉。然后旁边也是把脸修小，然后还有这一块，这条线很重要，一定要画出来。然后再来就是太阳穴的地方，那如果你额头比较高，或是这个地方有一些人觉得不好看，就是会露出来的话，这地方也可以上，像这样子。那还有一个小技巧呢，我觉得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如果有一些女生觉得你的双下巴这一块会特别明显的话，你也可以拿修容，就是扫一下你的双下巴，这样子就算它不小心露出来的时候，人家也会以为是影子。再来呢，我用的这个是 Hourglass 的 Mood Light。
这一颗是它的粉色，跟刚刚我上全脸那颗不太一样，它的颜色就是看起来没有很粉，但是上在脸上它其实就是一个腮红的颜色，所以我有时候会直接把它拿来当做腮红，可是它上起来就是像这样子淡淡的粉色，所以如果你不喜欢腮红很红的人呢，可以试试看这个。然后这个呢，它的珠光呢也是很细的那种，就是不完全不会显毛孔。那情人节出去约会呢，难免就是会吃吃东西啊，吃吃喝喝的，那你一定不希望你的唇膏会掉，所以我今天选择的是 Stila 的液态唇膏。这支唇膏我之前有用过，但是我之前的影片里面我是整个涂满的，所以我今天想要用它来画咬唇妆跟大家分享。那画咬唇妆的方法呢，就是我先点在嘴唇的中央，我通常是点在下嘴唇啦，然后呢稍微的抿开像这样，然后呢我们再拿出唇笔，这是唇刷啦，然后我们就直接沿着中央的位置轻轻的把它扫开，就是边边的地方呢先用唇刷呢把它补满，然后剩下的我们再画外围，就是我们希望外围的颜色最淡，所以不要一开始就把颜色往外晕，先把边边这个地方啊就是先把它画好。妆容就到这边咯，如果喜欢这个影片或是觉得这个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，记得帮我按赞或是加入我的 Facebook 跟 Instagram。 那就这样咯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